大家好，这里是我爱音频网。今天给大家拆解的是小米 Sound 高保真智能音箱。先看外观，包装盒正面采用黑色背景，搭配产品 CT 纹理和环形灯带，呈现出丰富的光感。上方有产品名称，右下角哈曼标志和 iRes Audio 认证。包装盒背面介绍有产品的多项功能特点，包括全方位声场、哈曼调音、海量声音内容、智能生活管家、UWB 互联技术。懂礼的小爱同学，打开包装盒就可以看到音箱本体。它下面是电源适配器，为 DC 电源输入接口，这里印有参数信息，型号 AD024120025CM1，输入100至240伏，50或60赫兹，0.7安，输出12伏2安。制造商深圳市亚晶源科技有限公司。来看音箱，小米 Sound 顶部触控板设计了 CD 纹理，有加减音量和暂停播放3颗功能按键。顶部触控台设计像是悬浮在机身上方，采用圆柱形设计。机身为透明材质，机身底部整体被防滑垫覆盖，防滑垫中心位置设计有小米和哈曼品牌 logo。这里是 DC 电源输入接口，四周环形印有中英双语信息，型号 L16A， 输入12伏2安。小米通讯技术有限公司，中国制造，让每个人都能享受科技的乐趣。看完外观，接下来我们对它进行拆解。撕下防滑垫，卸掉所有螺丝，取下底部盖板。可以看到主板四周有多个连接器连接内部组件，逐一挑开连接器。掀开主板，内侧还有导线连接在主板的插座上，断开导线连接，取下主板。箱体内部设置有盖板，分离主板和内部组件。来看主板，这里2块屏蔽罩覆盖，这是金豪 F59L2G81KA 2Gbit 3.3伏 NAND 闪存，用于存储固件文件。这是音频放大器输出滤波电感，这是连接扬声器单元的2颗金属触点，对应的扬声器单元连接主板的金属触点在这。这是雷雕117 ANC 的 MEMS 麦克风，主板四周总共搭载了6颗，组成360度10音阵列，提升语音交互的准确性。6颗麦克风均来自柔式电子，这是思印 JWF5J 的杰华特 JW5223同步降压转换器，是一种电流模式单片降压开关稳压器。私下此处的散热垫，下面是德州仪器 TS5825M 音频放大器，是一款立体声高性能闭环第一类放大器，具有集成的音频处理器和高达192千赫兹的输入能力。这是2颗思印 34K 的 MOS 管，这是杰华特思印 9J 的软压 IC， 实际型号为 JW7805 1.8， 是一款 1.8 伏至 5.5 伏300毫安的线性电压调整器。撬开屏蔽罩，内侧同样贴有散热垫，为内部的芯片散热。小的屏蔽罩下是绿玉 RTL8733BS WiFi 和蓝牙 Combo 的单芯片解决方案。WiFi 规格 802.11ABGM 双频 ETER 和蓝牙 5.2， 是 WiFi 4 Combo 网卡。双频能力可在相较干净 5G 频段提供稳定 WiFi 吞吐，提供快速联网和无损高保音质音乐传输。大的屏蔽罩下是全自 R329AI 语音专用芯片，内置双核 A53 1.5G 赫兹，双核 HiFi 400兆赫兹 ARM 中国周易 0.256T AIPU， 集成多路音频 ADC 和音频 DAC， 内置 DDR 设计精简，是非常强大具有 AIPU 的智能语音芯片。下面继续拆解音箱，先取掉外部透明壳，接着取下底部盖板固定框架。这就是 DC 电源输入接口母座，这是贴片 WiFi 天线，来自蓝星。这是 UWB 通信模组，这是无源辐射器，尺寸54毫米乘以44毫米，用以提升低频亮感。取下 UWB 通信模组，这是天线，背部贴有双面胶，用于固定在音箱机身上。UWB 芯片通过屏蔽罩覆盖，模块焊接在软排线上。屏蔽罩下是 Core DW3210 UWB 芯片，基于 IEEE 802.15.4J 标准，实现了增强的安全功能，可实现高达 6.8 Mbit/s 的数据速率，同时在10厘米范围内提供精确定位以进行测距，在5度标准差范围内进行角度测量。在此款产品上用于音箱的 UWB 音乐接力功能，通过手机靠近音箱即可实现音乐的无缝传递。卸下固定螺丝，撕开排线，取下金属散热片，取掉顶部盖板。来看一下内侧圆形出音孔盖板，箱体内部全屏喇叭单元为纸盆橡胶边，通过4颗螺丝固定。卸下螺丝，
取出全频喇叭，扬声器导线用泡棉包裹，导线过孔处大量胶水密封。全频喇叭内侧设置有缓冲垫、密封防水和降低腔体共振。这是导线连接端子。卸下出音孔盖板上的螺丝，取下出音孔盖板，外侧覆盖有细密防尘网，防止异物进入腔体。来看顶部触控板，卸掉螺丝，打开腔体。背板内侧整体采用了白色，使散射灯光更加均匀，四周边缘位置透光，形成环形灯带。底部盖板内侧中间有圆形小板，两端有2个触摸传感器。卸掉螺丝，取掉小板，下方还有一片触摸传感器，对应3个触摸按键。小板电路四周设置有9颗 LED 指示灯。这是星海 CSA37F71 触摸检测 IC， 是星海全新一代压力传感器调理芯片。该芯片较上一代产品 CSA37F61 的测量精度提升4倍，功耗下降 30%， 可在更厚的金属板上实现按键功能。拆解完毕。总结一下，小米 Sound 作为小米首款高端智能音箱，在外观上进行了全新的设计，整体观感极为精致，用料也别出心裁。透明的机身外壳能够融入到各种使用场景，呈现出不同的光泽感。顶部触控板设计搭配环形指示灯带，呈现出类悬浮效果。内部结构方面，主要分为底部主板单元、中间扬声器单元和顶部的触控单元，整体结构环环相扣，组件之间均通过各种连接器连接，提升了组装的便捷性。底部主板上四周设置有6颗麦克风单元，组成360度10音阵列，配备全自 R329 AI 语音专用芯片，实现精准的语音交互功能。绿玉 RTL8733BS WiFi 蓝牙 Combo 的单芯片解决方案，双频能力可在相较干净5G 频段提供稳定 WiFi 吞吐，提供快速联网和无损高保音质音乐传输。音频放大器为德州仪器 TAS5825M。集成的音频处理器和高达192千赫兹的输入支持，以及用于存储固件的金豪 F59L2G81KA LAND 闪存，捷华特 JW7805、JW5250S、JW5223降压 IC 等。全频喇叭单元和2个无源辐射器固定在内部框架上，四周还固定有 WiFi 天线、UWB 通信模组。UWB 通信模组采用了 Core DW3210 超宽带芯片，支持高速率传输、精确定位，用于音箱的 UWB 音乐接力功能。顶部触摸单元内部设置有3个触摸传感器，配备了星海 CSA37F71 触摸检测 IC。整体来说，小米 Sound 智能音箱无论是外观设计还是内部结构、做工，相较于以前的产品又有了很大的提升。最新的配置方案，360度全向出音扬声器系统、哈曼调音以及创新的计算音频技术，为小的机身提供了强悍的音频效果。好了，今天的拆解就到这里，大家感兴趣的话，记得关注我爱音频网，我们下次再见。